we have a new weapon that can wipe out an entire nation. It's called the atomic bomb. Boom. 1945年8月6日，美国在日本重工业城市广岛投下第一颗原子弹。美国在日本投下一颗特殊炸弹，一下把广岛炸成平地了。啊？什么？一颗炸弹把一座城市炸成平地？这也太厉害了吧！克农同志，你知道这种炸弹吗？这种炸弹跟我们平时用的炸弹有什么不同？主席，你真把我给问住了。没有想到啊，你这个能人都不知道。目前，这是个新鲜事儿，